我的症状没了，就开始咳嗽，然后就从小咳、一直到开始狂咳，是每天我只要这样子一吸气就会开始咳，然后一要讲话就会开始咳，然后甚至就会影响工作，然后我就得每次带着很多身上，我还去买，我什么药都不吃，但我买很厉害的喉糖，然后我就买那喉糖，就是每次工作前含一颗在嘴里，我才能够讲话，然后就这样拖，咳大概起码咳了3、4个月哦，你我还太好然后后来又没多久，有一天晚上跟朋友去吃饭，然后坐在那边，我吃了告一段落了，我也就又开始大咳。刹那间，我不夸张，我真的听到从我身体传出一声咔啦，拉到那个肋骨的筋。就是我想到突然咔啦一声之后，我就不能动嘞，我就整个人是这样僵住，就是我任何一丁点的这样一动都痛到，就从那个背的肋骨这样整个痛过来。